就是爸爸像猪一样这么打呼噜的。没得聊了。欢迎大家来我们家吃饭。对了，我们一直有一个心愿，就是让大家都到我们家来吃饭。上回没实现，这回终于实现了，太好了！哎呀，你看我们家多好啊！哎呀，儿子，你这太棒了，儿子，我必须要感谢你一下，宝贝儿，跟爸爸拥抱一下。那我的辣椒放哪儿呀？你不知道刚才出现了一个命运的转折，哎呀，实在是，本来我们是选5号的，我跟我儿子商量好了。